我3岁的女儿死了，她被洗衣机搅成了碎块，下水管子里涌出来嫣红的血。我从她随身携带的防水手表里听到了她的求救录音：外婆，求你不要再关着我了，放我出去。外婆，洗衣机里好黑，我害怕。女儿临死前的惨叫一声又一声地刺进我的心脏，听着声音，似乎是我妈把我女儿关起来，并启动洗衣键杀死了我女儿。但我并不相信。我妈出了车祸，她身体瘫痪，平时都是瘫坐在床上的。她实在没有理由杀死我的女儿，因为她的生活起居都离不开我的照顾。警方很快来了，他们戴着手套，取出缠绕在洗衣机外圈皮胶里细密的头发。根据录音，警方将怀疑视线停留在我妈身上。我呆滞了很久，才后知后觉地发现我在家里装了监控。监控摄像头是很老的款式，黑白的画面进入我的眼帘。只见我女儿身体四肢着地，正对着洗衣机爬去。可诡异的是，女儿的头是朝后扭着的，她满脸恐惧，眼珠子因极度聚焦导致白膜扩散，她的嘴巴则大张着，甚至能让人看到里面通红的舌根。女儿明显不想靠近洗衣机，但她的手和脚却不听使唤，像是有人在无形中控制着她，逼迫她爬入。没多久，洗衣机自动开启，蓄水的声音以及女儿惊恐的嘶哑求救声充斥着我的耳膜。警方说，大概率是洗衣机坏了，导致我女儿的惨死。可我不相信，这洗衣机是我上个月新买的，怎么可能会坏？法医敛尸直至傍晚才结束。在这萦绕着消毒水与血腥气的环境中，我跪在地上，抱着我女儿生前的衣服，失声痛哭。女儿死得太过蹊跷。我家洗衣机放置在阳台上，但平日女儿的表现十分畏惧阳台，哪怕她最喜欢的玩具小球不小心滚到阳台里，她也绝不肯踏进那里半步，甚至她还不允许我靠近阳台。我问她为什么，她恐惧地说：外婆在哪里？她的头发很长，脸上都是血，她模样非常可怕。妈妈，我害怕，我不想让你过去。我妈是寸发，她瘫痪在床多年，平时上厕所都只能用一次性尿不湿解决。我妈是绝对不可能站在阳台的，因此我也没在意女儿的话，只觉得她在拿我妈开玩笑。妮妮死了，是我没照看好她。我妈低声抽噎着，手里攥着哭湿了的卫生纸。我对不起妮妮，她喊我，我没听到，才让她就这么死了。我的眼泪跟着掉下来。妈妈，这不怪你。说话间，我口袋里的手机一边响一边震动，我没拿稳，机身重重地砸在我妈的身上。我妈闷哼的声音响起：妈，对不起。话说到一半，我突然止住，不对劲，我妈很不对劲。她下半身瘫痪多年，一直都没什么知觉，可怎么我手机落她身上，她就起了痛觉反应。小童，你怎么了？我妈抬起眼睛望着我，对视上她的眼睛，我才发现她眼睛里黑白分明，不见半点哭过的红色痕迹。我心里咯噔一下，她刚才是假哭。我女儿死了，她根本没有半点悲伤。没什么。我极力装作平静，作势拿起手机接听电话。刚接通，那头我老公十分急促的声音：你妈不是瘫痪，她骗了我们，她想害死妮妮。轰隆，我身形一晃，五雷轰顶的痛感与悲愤让我险些站不稳。信号不好，我没听清楚。我声音颤抖着，紧紧捏着手机，转头门外走。我在监控里发现，
你妈扔了一盒子刀片进洗衣机，她还诱导妮妮爬进洗衣机。我老公愤怒又焦急地大喊：妮妮现在有没有事？我要听听她的声音。这话如毒刺一般扎干了我的全部精力，我彻底跌坐在地上。警方清理妮妮尸体时，我已经哭晕了过去，所以当时我并不知道妮妮在洗衣机里曾遭受刀片混着水被活生生绞死的剧痛。我捂着胸口，恨恨地盯着还装甲躺着的妈妈。你……话还没说出口，手机里再次传来我老公极度惊恐声：小童，你要小心你妈，她不是人。我的心脏扑通扑通的狂跳，忍不住细看我妈。她佝偻着肩膀，还是瘫坐在床上的身形，但她的后颈脖没了，她的头就像被人用力按压着，把脖子压进了肩胛骨。我的身体控制不住的颤抖，后脊梁骨迅速泌出冷汗，手掌也一片滑腻。手机脱手落在了地上，我妈听到响动，她脖子瞬间犹如被放开的弹簧，一下子扭曲得很长。她张着嘴，眼珠子直勾勾地盯着我。你怎么了？我头皮开始发麻，急喘着呼吸，脑子里只想着迅速跑开。可偏偏我的身体却如同灌了铅般，沉重的令我无法动弹。叮咚，手机上传来的消息打破了我的僵硬。我老公已经挂断了电话，他给我发了一个消息：不要逃。下一秒，他又发来一条消息：等我回去。我急促地过滤着信息。我老公是工程师，被外派到非洲驰援公路工程，从非洲到回国需要近1天的时间。可为什么我不能逃，必须得留在这里？小童，你怎么不说话呀？我妈晃了晃拉长的脖子。是不是阿宇来的电话？不是。我慌忙删掉老公给我发的消息内容。不是吗？我妈似是嘀咕了一声。倏地，她的眼珠子开始在眼眶里上下来回转动。她以前也会做这动作，她说这样能缓解眼部疲劳。可现在我却喉咙发干，连呼吸都开始困难。常人是白膜包裹黑眼珠，她却恰恰相反，她的眼眶里一片漆黑，瞳仁却是尖白色的。我妈彻底失去了往日和蔼可亲的样子，变得让我无比害怕。我甚至觉得下一秒她会飘着没有脚的身体，大张着嘴朝我而来。刚才外卖员来了电话，他说他找不到房门号。我强忍恐惧，哆嗦着手指按在门把手上。我去拿外卖。本能的求生欲望让我真的管不了老公给我的提示，我只想逃。可当我捏住门把手的时候，我发现门被锁死了。这门就像是一堵抹了红漆的墙，无比坚硬厚实，无论我怎么拧踹，它始终纹丝不动。绝望瞬间涌上心头，我慌忙拿手机想拨电话求救。倏地，我脖子上却传来一股冷气。我僵硬地扭过头，只见我妈的脸已经贴到了我的鼻尖。她满脸褶皱，眼眶里的白眼珠子就像失控的钟摆，转动的速度越来越快。刚才不是外卖员的电话，是你老公阿宇的电话。他的嗓子眼里发出幽怨又尖锐的声音：小童，你怎么能骗我呢？我失声尖叫，极度的惊恐让我眼皮一翻，晕死过去。一阵男人的痛哭声将我唤醒，我睁开眼，看到我老公跪在阳台上伏地大哭。妮妮啊！阿宇，人死不能复生。我妈坐在轮椅上，重重地捶着椅把手。妮妮就这么没了，我恨不得被洗衣机绞死的人是我。我又恐又气，脱口而出：人是你害死的，你还我女儿的命！小童，你在说什么？我妈扭过头，她眼神含着疑惑，眼睛也变得和正常人一样，
黑色的眼球被浑浊充血的眼白包裹着。妮妮死在洗衣机里，是你害的。我抓着扫把棍朝他冲过去。这人不是我妈，她是披着人皮的鬼，我要拆穿她装瘫痪的面具。小童，你在干什么？我老公站了起来，他抓住我手里的棍子，面色严峻地阻止我。妮妮是自己爬进洗衣机里的，这与咱妈没任何关系。我身体瞬间僵硬。他亲口告诉我，我妈往洗衣机里扔刀片杀死妮妮。他还告诉我，我妈不是人，甚至我自己也发现我妈的不正常。可现在他推翻了一切。小童，你累了，你好好休息吧。我老公突然叹了口气，拿下我手里的东西，推着我往主卧方向走。他的动作没有以往的温柔，很强硬。我一下子就明白他的用意，乖乖顺从。离开阳台时，我斜着眼睛盯着架在我鼻梁上的镜片看。只见镜片凹面上，我妈头转了个圈，扭成180度，正咧着嘴望着我笑。我的脚一下子就软了。走到房间后，我老公迅速锁上门，他压低了声音：我们不能拆穿你妈，一旦拆穿，他会毫不犹豫地杀死我们。为什么？我看着我老公，发现他额头上是一层细密的汗，显然他刚才很紧张。因为老公靠近我，在我耳边吐出几个字：这屋子里有鬼。我身体控制不住的发抖。你说什么？我们买的是房，死过人。上一任房主，他们一家3口全死在这里了。老公突然紧紧握住我的手，他指端不断发抖。上一任户主，父亲被活砌进阳台的墙里，女儿被针线缝住口鼻，关在放了10字刀片的洗衣机里绞死，母亲吞刀片划喉而死。我后脊骨阵阵发寒，一下子就联想到我女儿被刀片割碎的尸体。小童，这屋子里的鬼附了你妈的身，你妈上周就死了。老公深吸了一口气，却并没有吐出来。几秒后，他面部抽搐着。他临死的监控我看过，他把自己的头卡在窗户轨道上，用窗户夹着自己头，硬生生扯断自己脖子死的。你妈死后，屋子里的鬼操控她的身体，杀死了妮妮。我们怎么办？我喉咙十分干涩，吐出的每一个字都像尖刀在喉间刮过。建国，为什么我们不能逃走？这屋子里的鬼不会让我们逃走。他声音很轻，有种绝望的认命感。我们逃不掉的。我心脏猛地抽紧。那你为什么要回来？他明明知道，他回来就会面对披着人皮的鬼，他为什么还回来送死？老公突然指向窗外。小童，你没发现吗？现在是晚上11点。我有些不明所以。下一秒，我拿出手机看了看日期，上面显示着2022年7月25日。瞬间，一股前所未有的绝望和惊恐席卷我的全身。我女儿是在7月25日早8点死的。7月25日夜晚11点，我老公给我打电话，说我妈不是人。挂完电话，他又给我发消息，要我等他回来。从非洲回中国，最少需要12小时。可他却在发完消息的当晚，以不可思议的速度出现在我的面前。我打了个哆嗦，不自觉朝后退了一步。你是？我不是鬼。老公深深地看了我一眼。小童，我和你打电话的时候，
突然晕厥了过去。当我再次醒来，发现自己回到了这里，我瞪大了眼睛，声音嘶哑：“你没有给我发过短信？”“没有。”如坠冰窟的痛感在我皮肤表面上肆虐着，我蹲坐在地上，感到无比绝望。老公没有叫我不要逃，更没有叫我等他。短信上的内容是鬼发来的。倏地，我感到有一股怨毒的目光在注视我。房门是反锁的状态，整个屋子都是密闭的环境。这股目光来自哪里？我身体僵直，冷汗直冒，却不敢从有半点动弹。吱嘎，吱嘎，身后的窗户玻璃上开始传来指甲抓挠的声音。这声音分贝很小，但频率很快，密密麻麻的，十分瘆人。我瞥向镜片，幽暗的灯光下，镜片上呈现拉长了的田字形窗户，窗户上趴了一个人。我家住在27层高楼，窗外没有防护台，只有100米深渊。我呼吸加重，心脏控制不住的扑通的狂跳。悬空趴在窗户上的是个女人，她有一头长头发，却长着我妈的脸。她满脸是血，模样狰狞，眼珠子几乎贴到玻璃片上的盯着我。小童，他开始注意你了，他一直在看你。老公突然紧紧抱住我。你死了，很快他的下一目标就会是我。眼泪顺着他的脸颊落在我后背衣服上，湿冷冷一片。他一字一句道：从我们住进这屋子的第一天，我们就都得死。我身上已经被冷汗给浸湿透，却无端的生出莫名的勇气。我腾地扭过头，冲着窗户玻璃嘶声怒吼：来啊，你来要我命啊！此刻窗户玻璃上没有任何鬼影，指甲抓挠声也消失不见，只是我在玻璃外侧看到细细密密的抓痕，以及一大滩暗红的血迹。我脱力般看向我老公：我们真的都会死吗？这已经毫无疑问。家里的大门被焊死，打不开，唯一离开的办法只有从27米的高空跳下。老公没有回应我，他没有形象地坐在地上，眼睛里是深深的懊悔和绝望。咚咚咚，房门被敲响了，外面传来尖细的声音：小童，快开门呀！够了，我受够了恐惧。你杀了我的至亲至爱，凭什么还要影响我，令我恐惧？我抓起棍子，猛地打开门，狠狠砸了下去。棍子落在我妈的腿上，她纹丝不动，下垂着嘴角，露出瘆人的笑。我的精神长时间处于极度惊悚，导致最后我已经无所畏惧。我又狠狠砸了她几下，她勾着眼，大张着嘴巴，还在笑。她笑容怪异，嘴巴张开的弧度很大，如同唇角被刀生生割开，直切到耳根。我再次举棍落她身上，她始终毫无反应。这时我嗅到一股腐烂味，这味道很重很臭，就好像被打开的下水道阀门一下子冲了上来。这是尸臭，来源于我妈。我才发现，从我开门见到她后，她除了脸上挂着僵硬的笑外，并没有说话，更没有半点动弹。难道鬼离开她的身体了？我用棍子戳了戳她，她头一歪，侧落到肩膀上。与此同时，传来一阵轻微的蠕动声。我戳开她的衣袖，看到她皮肤下有密密麻麻的虫子在蠕动。我想起我老公说的话，我妈上周就死了。现在正是夏天，尸体肯定会腐烂。我蹙起眉头，想叫我老公过来，却突然看到我妈胳膊上刻了字，她刻得很深，皮肤上是变黑结痂的血，能够隐隐看到下方的白骨。
他只刻了3个字：小心他。我瞪大眼睛，太阳穴突突直跳。他指的是谁？我一家4口，我妈，我女儿都是女的，唯一的男性是我老公徐宇。那么我妈为什么让我小心我老公？小童，鬼已经从你妈身体上离开了。徐宇的声音突然响起，他从房间走了出来，语腔缓慢又饱含恐惧。鬼不会放过我们的，我们都得死。我警惕地盯着他，忽然发现他是踮起脚尖，用脚尖一寸寸磨在地上走路的。他走路没有声音，且最为令人恐惧的是，灯光下没有他的影子。小童，你怎么不说话？老公走在我的面前，他本就很高，踮着脚更是几乎把头顶到了天花板。我瞬间毛骨悚然，犹如数万根细针扎在我身上，发寒颤抖。倏的一声脆响传来，他矮塌了下去，他的腰突然被硬生生折断了，一下子指到我的脖颈处。此刻他歪着头，直勾勾盯着我，浓浓的窒息感朝我扑面而来。我感到我的心脏狂跳着，几乎脱腔而出。你为什么不说话呢？他脖子歪得很厉害，接近90度，嘴朝上，眼朝下姿势，露出怪笑。你是不是发现了我的秘密？秘密？我冷汗如雨，扯着皮肉极力保持笑，可语气里还是带着紧张感。阿宇，你在说什么？我怎么听不懂？徐宇没说话，眼珠子就好像被蜜蜡给固定住了，一动也不动地盯着我。他的视线就像毒蛇一样，粘稠滑腻，让我头皮发麻。我不敢与他对视，手脚哆嗦着发软，几乎站立不稳。良久，一双大手突然按住了我的肩膀。徐宇似乎恢复了正常，他眼神清澈，拽着我的手往外面冲。快走，鬼不能长期操控人，趁着现在我们快走。我松了一口气，我的老公又回来了。可能是因为鬼离开的缘故，再加上徐宇的力气非常的大，他一下子拧开了大门，带着我冲进了电梯。铁皮的封闭式的电梯中，我按着心跳如鼓的心脏，一脸紧张地盯着上面跳动着的下沉数字。小童，是我不好。徐宇望着我，语气里带着哭腔。如果我能多挣点钱，我就不会买2手鬼房，你妈还有妮妮就都不会死了。一想到我妈死后还被鬼操控着，甚至她的尸体还被我羞辱，我就痛到难以呼吸。我恨屋子里该死的鬼。叮的一声，电梯门开了，门外站着一个身形娇小的小女孩，她拿着一个雪糕，穿着白色的公主裙，浓密的头发上夹着白色的大蝴蝶结，看起来穿得很好看。可偏偏她脸上戴着一个硕大的涂着红嘴唇的小丑面具。啪！小女孩看到我，手中的雪糕啪嗒地掉在地上，她哇的一声哭了起来。怎么了，宝贝？她的爸爸急急忙忙地赶来。她爸爸看起来很怪异，戴着个眼镜，穿着皮鞋和一身价格不菲的西装，却偏偏身上头发上都是水泥灰。他带着一身干透了的水泥灰，急急忙忙从不远处赶了过来。怎么好端端哭了？小女孩抽噎着道。爸爸，我看到了一个好可怕的人。他显然是在说我。此刻我蓬头垢面，身上还沾着我妈的血污和臭气。我下意识撇过脸，拉着徐宇离开电梯。到达楼下后，我才想到由于过度匆忙，我和徐宇都没有带手机出来。但楼上的屋子
我是一刻、一分、一秒都不想再进去了。偏偏现在已经是凌晨深夜，整个小区里除了刚才那一对父女，竟一个人的身影都没有看到。徐宇想也不想道：“我们快走，直接去报警。”离开时，我控制不住的扭头看向27层。我有夜盲症，又是近视眼，视力向来不好，可偏偏我竟然看到我家玻璃窗户上趴着5个人。我家客厅的窗户不大，这5个人头靠头的紧贴在玻璃上，嘴角上勾着，笑容怪异的盯着我。他们分别是我妈、我女儿，刚才穿着白衣服拿冰淇淋的小女孩，女孩的爸爸，还有一个人，但他被窗帘遮住了脸，我看不太清他的模样，可这足以让我倒抽一口凉气。刚才我在电梯门口碰到的妇女，不是人，是鬼。我突然想到，小女孩脸上戴着面具，她的父亲身上都是水泥，难道他们是上一任户主，是被砌进墙里的父亲，以及被线缝合嘴巴惨死的女儿？倏地，窗帘被扯开，我看到了更加惊惧的一幕。窗户上趴着的另一个人是我的老公徐宇，他明明在牵着我的手，可怎么27层的玻璃上会出现他的脸？我吓了一跳，迅速甩开徐宇的手。月光下，他是有影子的，他不明所以的看我。小童，你怎么了？我来不及回应他，又再抬头看向27层高楼，玻璃窗上还是趴着5个人，只是我老公的模样变成了我的脸。障眼法，这一切都是鬼的障眼法，我一遍又一遍地对自己强调着。在这暗夜如墨的马路上，我与徐宇就好像是个逃难的旅人，疯了一般朝警察所跑。跑了一段时间后，我意识到一丝不对劲。在小区里，我没有碰到一个人，为什么在马路上我也没有看到有一个人？不对，别说是一个人，我甚至连一辆车都没有看到。我再次紧张，手脚抽搐着看向徐宇。你发现什么不对劲了吗？徐宇环顾四周后，他的脸色非常难堪。小童，对不起，我们可能还没有出来。他很自责，狠狠在自己脸上扇打了几巴掌。他下手很重，我能够看到他脸上通红一片。但奇怪的是，我听不到巴掌扇打的声音，我只能看到他脸上浮现红痕。怎么办？为什么我还没有逃出来？我感觉我现在快疯了。我痛恨这种身处迷雾、慌乱、紧张、不知所措的感觉。啪！突然，我大脑响起一个声音，叫我自己打自己。我觉得疼痛会刺激我的大脑，让我清醒。于是，我抬手狠狠在自己脸上扇了一巴掌。巴掌与皮肉并没有传来声响，我也没有感受到痛。我现在是身处在鬼给我制造的幻觉之中吗？我是什么时候中了幻觉的？我大脑一片混沌，怎么也想不明白。手掌碰到我脸上皮肤的瞬间，我突然想到我女儿临死时的监控场景。当时妮妮的表情极度痛苦扭曲，她分明不想爬进洗衣机，双手双脚朝洗衣机爬。那么我现在的疯狂扇打自己的场景与女儿临死的模样有什么区别？我感到无比惊悚，想停止，但手却控制不住自己，不断地往自己脸上落。我想，如果我被摄像机监控了，那么我临死的监控画面一定是我不断地抽打自己，活生生将自己抽死的场景。阿宇，血从我的嘴角流了出来，可我不觉疼痛。我流着泪，张着嘴望向徐宇。救救我！我想向他求救，可当我看向他的时候，才发现他又变成了之前的怪异模样。他歪着头，
灰白色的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我。小童，徐语声音尖细，拖长了尾音。鬼又上了他的身。我没有任何犹豫，迈开腿，一边抽打自己，一边疯了一样朝着无边无际的黑暗马路跑。小童，身后传来他的呼唤，我的心剧烈地抽动着。他是我的老公，他是我在这世界上唯一的亲人，我怎么能就这么抛下他呀？最终，我还是停下了脚步。我扭过头，刚好对上他放大着扭曲的怪脸。跑！他表情狰狞，嘴朝两耳勾去，却紧闭着牙齿，齿缝里吐出来一个又一个字：跑，闭着眼睛跑。说完这话，他又咯咯笑出了声，瞪着灰白的眼珠子朝我的眼睛贴来。小童，别走呀！我闭着眼睛，流着眼泪，没命一般的狂跑。我跑了很长很长时间，耳边突然听到熟悉的叮咚，电梯门开启的声音。这是什么情况？我不是在马路上逃跑的吗？为什么会听到电梯的声音？我心里诸多疑问，却不敢睁眼。我害怕这又是鬼给我制造的幻觉。喂，你是不是神经病啊？把这电梯当你家的跑步机了？有人按住了我的肩膀。我还等着电梯下楼，你别给我站着茅坑不拉屎。这人手心温热，身上有一股子狐臭味，可却让我放松了下来。我睁开眼，看到一个挺着肚子、肥肉大耳的男人，他没好气地瞥着我。看什么呢？你下不下楼？我已经呆滞，身上一片冷汗淋漓。刚才我始终都在电梯里。跟着这个肥男人下楼后，我看到天边浮现阳光升起，炙热的光线微微刺痛了我早已哭肿的眼睛。小区里是一阵欢声笑语，我看到有妈妈带着小孩去上学，看到楼下老奶奶正在细心地给自己的花浇水，我还听到鸟叫的叽叽喳喳声，以及透着人间烟火的电动车鸣笛声。我站在阳光底下，再次抬头看向27层，楼上窗帘密闭，看不到任何一个人的身影。老奶奶浇完花，一脸好奇地问我：姑娘，你看什么呢？我喉咙干涩。阿姨，这栋楼是不是死过人？老奶奶的脸一下子就拉垮了下来。27楼202室死了人，这死的人一下子把整个小区的房价都给拉低了。我没再说话，拖着沉重的身体往派出所走。女警察看到我双目血腥，头发凌乱，慌忙给我递水，询问我发生了什么事情。我捧着杯子，流着眼泪说道：我家里有鬼。警方很快到了我家，我不敢再进那个可怕的家门，只在楼下等着。很快下来了一个警察，他脸色古怪地盯着我。你妈妈死了。我低着头，泪水模糊地盯着自己的脚尖。我知道她1周前就已经死了，她是被窗户卡住脖子断气的。警察询问我：你知道她已经死了1周，为什么不给她送到殡仪馆，反倒与她在一起生活？我住的屋子是鬼屋，我妈是被鬼操控身体，把脖子卡在窗户上卡断气的。晶莹的泪水落在鞋面上，我哽咽着继续道：我妈死后，鬼彻底占据了她的尸体，导致我根本不知道她已经死了。警察脸色更加古怪，他皱着眉头说道：绝对不存在什么鬼操控你妈身体这种事，因为你妈尸体表面并没有任何伤痕，脖子上也没有卡痕。我没有再说话。警察他没有经历过鬼，他不相信我，很正常。对了，我仔细搜索了你的家，并没有发现你老公的踪迹。
警察突然拿出记录仪对着我，他眼睛不断地打量我。你是不是记错了？整个屋子里只有你妈、你，还有你女儿生活的痕迹，并没有任何男人存在的迹象。我坐在地上，仰头深吸了口气。我老公在非洲工作了3年，这期间他一直都没有回来过。但就在昨晚，鬼操控了我老公，在我女儿死的当天，他瞬间转移一样出现在了我的面前。警察没有说话，但他的神情明显还是不相信我。大约5小时后，法医将我妈的尸体运了出来。他从我身边经过的时候，一只手不知什么缘故从尸袋里露了出来。这是一只右手，右手上干巴巴的，就像树皮一样充满了褶皱。我揉着眼睛，使劲地盯着那只手。你有什么想说的吗？警察发现了我的异样，立马询问。我脱口而出，昨天晚上我看到他在手臂上刻了小心他的字，可现在这手臂上没有半点刻字的痕迹。警察又盯着我打量了好一会儿，突然道：你是不是有什么心理疾病，比如幻想症、人格分裂等？我摇头，没有。叮咚，这时候警察的手机来了电话，他将录像仪交给他的助手，走了几米远，拨打了一个电话。此刻我已经明白，当时在电梯里，鬼给我制造了幻境，又上了我老公的身。我老公为了救我，让我闭着眼睛逃。如果不是他，第二天清晨在门口等电梯的胖子看到的，将会是我被打肿山红的尸体。不一会儿，打电话的警察重新走了回来，他瞥了我一眼。你要跟我们走一趟？为什么？警察道。你涉嫌谋杀。我瞪大眼睛。谋杀？我谋杀了谁？他叹了口气。你的女儿。我女儿死后，警方夜以继日地排查我家里的监控。监控显示，我在夜深人静时会逼迫我妈，让她喊我女儿去洗衣机里玩。如果我妈不听话，我就会不给饭给我妈吃，活活饿她。迫于无奈，我妈选择了照做。我女儿临死前的一晚，洗衣机里放着一套我的衣服，我的衣服里装满了刀片，并且洗衣机被设置了定时清洗。审讯室内，我的头上、手臂上用贴片贴合着红的、绿的线，但我没有在意。我瞪大了眼睛盯着快速播放的监控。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这是剪辑的假视频。我情绪失控地大吼着，我只有这一个女儿，我怎么可能会让我妈杀死我女儿？警察盯着我，一字不语。他的助手在纸本上写下一行字：张队，测谎仪显示他并没有撒谎。当天下午，一个穿着白大褂的人给了我一张 A4 纸，让我填写资料。我大学时学过心理学，知道警方把我当精神病人了，下意识喊着：我没任何问题，我女儿绝对不是我杀的。大概是我情绪太过激动，警方把我关押，并没有再审讯我。几日后，我被带到一个心理咨询室内，心理师让我躺在椅子上，轻轻柔柔地和我对话。你现在很累，休息一会儿吧。他的话很有感染力，我沉睡了过去。我睡得并不安稳，我老公在我的梦境里，他一直在和我说话，问我最近过得怎么样，还问女儿过得好不好。我哭着告诉他，我过得不好，我压力很大，女儿上幼儿园需要花很多钱，我妈瘫痪了，身体有各种疾病，需要花很多钱买药。我还问他究竟什么时候从非洲回来，我真的太需要他了。他摸着我的头发，说他马上就会回来。他又问我
他在非洲的这3年我是怎么过来的。我说我在小区里给人当护工，没日没夜的伺候着人。他问我伺候的人是谁，我说他只是个普普通通的老人，但他对我很好，给我的价格很高。许久后，我醒了过来，睁开眼时，我看到心理师在纸上写下了心理疾病、小区老人这几个字。我瞬间明白，心理师通过特殊手段进入了我的梦境。他以我老公的身份不断询问我问题，我忍不住询问：你和警察是一伙的，那你知不知道我老公的下落？心理师脸上浮现矛盾的神情，然后他打开手机给我看了2019年的新闻。他说道：你老公在3年前就出车祸死了。这话像是一根细针，深深地扎进了我的脑子里，让我又痛又惧。仔细看完新闻报道后，我瞬间想到了一切。3年前，我老公被外派到非洲工作，我们一家都很高兴，知道他以后必定前途似锦。当时我妈还未瘫痪，我们一家子人走在马路上，想着去火锅店里吃火锅庆祝，却偏偏一个醉驾的男人开车朝我妈撞了过来。我妈被撞进河里，我老公顾不得脱衣服鞋子，立马跳下河去救我妈。人在河水里，脑子只会有一个意识，就是要呼吸。我妈不会游泳，我老公游到她身边，我妈就像是抓住了救命稻草，生拉硬拽着我老公的头，将我老公按在她的身下。于是我老公被河水淹死了。那河水距离岸边很近，水流并不湍急，如果我妈不挣扎，任由我老公拖着她，她和我老公完全可以活下来。可最终我老公死了，我妈也并不好过，她被车撞得腿瘫痪了，从此生活的重担都压在我的身上。我妈对我很愧疚，甚至不敢正脸看我。很快我的女儿出生了，我的生活压力极大，刚满月子就出去工作。我想找个离家近，能够照顾孩子、照顾我妈的工作。刚好小区群里一个80岁的老人想找护工，我去了。我在他身边工作了3年，这3年他给了我很高的工资，也给了我很多心理暗示。他一次又一次对我洗脑，说我妈是累赘，还说如果不是我妈，我老公根本不会死。我妈这种拖累人的废物就应该去死。老人还说我女儿也是累赘，如果我当时没怀孕，我完全可以跳下河，帮助我老公救我妈上来。一开始我对老人的说法嗤之以鼻，可时间一长，我就无比厌恶我的妈妈还有女儿，都怪他们。如果不是他们这2个累赘，我老公根本不会死。再后来，老人又和我说，把我女儿关洗衣机里，这样我女儿就不会捣乱，我也能安心挣钱养家。我成功被他洗脑，可当我回到家，面对女儿可爱的面容时，我说不出口。于是我把关女儿进洗衣机的事让我妈来说。我妈过得很痛苦，她死于1周前的喝水猝死。那夜我照顾的老人不断呕吐，我不得已值夜班。我妈瘫痪在床上，十分口渴，拜托我女儿妮妮给她弄水。妮妮个子很矮，够不到饮水机，随手拿了茶几上的1瓶水给我妈。我妈喝完就猝死了。那瓶水是老人给我的。心理咨询室的大门被推开，警察张队走了进来。他道：你照顾的老人，他不是普通的老人，他是国内顶尖的心理催眠师。心理师问道：他是不是叫李翠和？张队点了点头。心理师恍然大悟，
他60岁生了一个儿子，可3年前他的独生子因醉驾坐牢，被判处无期徒刑。从此我就再没见过他。张队看了我一眼，你照顾的老人李翠和，他的儿子醉酒把你妈妈撞进了河里。我瞬间明白了一切，老人李翠和的儿子醉驾，间接害得我老公死去，我妈瘫痪，法律判他儿子无期徒刑。李翠和唯一的儿子坐了牢，他恨我，想要设计害我，所以他请我做了他的护工。我老公死了，妈妈瘫痪，女儿嗷嗷待哺，生活的各种压力早已让我精神濒临崩溃。他是国内顶级的心理催眠师，我日日与他相处，他自然能在日常生活中不经意地对我的催眠。日积月累下，他的催眠渗透了我的身心，最终我犯下大错。不过我有一点不太明白，就算是顶尖的催眠师，也不可能完全控制人的身心。心理师看了我一眼，说道：毕竟虎毒不食子，小童他再怎么样也不会往洗衣机里放刀片杀死自己的女儿吧。我沉默。监控显示，衣服确实是我放进洗衣机里的，只是我真的不知道刀片是从哪里来的。这个问题在警方逮捕李翠和之后得到了答案。李翠和不仅是顶尖的理催眠师，更是国内顶级学府的化学教授。他自制了令人产生幻觉的药，这些药放在水里，被我喝进了肚子。我妈会死，是因为李翠和给她加了致幻药的水。我妈有高血压、心脏病等各种疾病，身体孱弱，那药下肚，她便猝死。她死后躺在床上尸骨未收敛，是因为我吃了致幻药，再加上催眠的影响，一直认为她没死。昨夜我所看到的一切恐怖场景，也都是长年累月吃药所产生的幻觉。审讯室内，李翠和失去了以往和蔼可亲的样子，她恨恨地怒喊：我儿子在囚牢里不能出来，我让他付出死女儿的代价，这根本不为过。他衣服里的刀片是我放的，洗衣机是我偷拿他手机按的自动洗衣键。他死了女儿，这就是他的报应。张队说，醉驾本就是你儿子的不对，你怎么能做这么狠毒的事情？怪我儿子？你怎么能怪我儿子？你为什么不怪他们一家子人大半夜在马路上散步？我后悔啊！李翠和龇牙欲裂，喉咙里发出尖细尖细的声音。那天我应该把药的量放多一点的，如果我多放一点，他早就死在电梯里了。我真的好后悔啊！最终，李翠和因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无期徒刑，罪人得到了应有的惩罚，可我却始终泪流满面。我的亲人全部死去，生活没有了任何希望。我决定离开这座城市。乘坐电梯时，有个女孩看到我按的是27层，她很吃惊。我摇了摇头，现在我不害怕了，真的不害怕，因为伤害我的不是鬼，是人心。